TVB 新闻郑伟宽、徐清云台北报道。好，消费讯息替大家来掌握，相信很多民众都有红利积点来兑换的经验，不过却也经常面临到点数到期，或者是点数种类太多太复杂了，甚至还有许多人因为点数太少干脆就放弃。根据统计，光是台湾信用卡的红利积点一年就浪费掉了40多亿点，等于是3.5亿的现金人间蒸发。不过现在就有一个平台号称是可以帮助来整合各种的红利点数来兑换更多多元的商品，而且呢有家事达人也传授了技巧，说他会有小册子记下即将到期的红利，最好是挑准红利加倍的日期来出手，真的就会赚到。然后这个锅子比较贵啊，这个可能要3-4千吧。一整排的锅子，各式各样的水壶、茶杯、沐浴用品，甚至是一个要价2-3千元的行李箱，家事达人林素芬竟然没花半毛钱，全是用红利点数换来的。我都会尽量在那个期限前一个月就提醒我自己，我会在记事本里面还有我手机里面记录一下哈。不错过任何想换的东西，一个1200元的保温瓶，5000点，2-3千元的3层锅，8000点，镀金手把的进口锅具柱，这是在百货单次消费7-8万换到的赠品。但仔细看林淑芬换来的东西，有些连包装都还没拆。哎，我上网去看看这个卖多少，就发现他卖1200，刚好那次学校要送一个礼物是1000块，哎，我觉得就很好啊。据了解，全台红利卡种类300种，加油有联名卡，开车只有点数折抵现金，到卖场超市买东西用专用卡，菜篮族选日子买，点数狂飙。至于百货周年庆，信用卡红利也能换现金折抵，发卡银行到处合作。林淑芬认为精打细算，除了卡片不用多，红利集中累积，尤其要记得红利点数加倍的日子再出售，才是真的买到又赚到。 TVBS 新闻焦汉文、董明之台北报道。立法院昨天晚上挑战夜战，通过了地政3法的修正案，希望